在云南本可以成为大熊猫栖息地，却被当地的无知村民亲手掐灭了希望。2014年，一只野生雌性大熊猫从四川前往云南寻找新的栖息地，它勇敢地游过湍急的金沙江，翻山越岭，找到了适合生存的地方。要知道，这只熊猫不仅是伟大的先行者，同时肩负着种族繁衍生息的希望。只要它能够平平安安回到四川，就能将云南是理想栖息地的消息传递出去，而这里也将会迎来更多野生熊猫。然而，这一切却被无知村民亲手摧毁。有兄弟俩发现自家养的羊被野兽咬死，一气之下拿着猎枪循着脚印追进山，发现树上有动静，便毫不犹豫打了一枪。没想到掉下来的竟是受伤的熊猫。明明知道这是国宝，是受到保护的濒危动物，兄弟俩非但没报警，反而又补了2枪将其打死。随后将熊猫尸体运回家剥皮肢解，并以4800元的价格将70斤熊猫肉卖掉。恐怕这只熊猫做梦都想不到，自己不远千里不顾危险走到云南，终于找了心中的天堂。可事实却是一眼天堂一眼地狱。后来买家转手熊猫肉时被热心群众举报，兄弟俩的所作所为才终于被曝光。警察还在他们家搜出了一张完整熊皮、吃剩的身体残骸以及大熊猫头骨。兄弟俩也为此付出代价，被判13年有期徒刑。要知道，在我国野生动物保护法中，如果受到保护的野生动物造成财产损失，当地政府会给予农户合理补偿。更何况并没有直接证据证明熊猫咬死了羊，可他们却还是一意孤行的杀害熊猫。事后专家也曾对附近展开地毯式搜查，毕竟云南一些地方山高林密，有大片原始森林，并生长了很多建筑琼竹，完全具备野生大熊猫生存的所有条件。他们不相信四川迁徙过来的只有一只熊猫，然而搜索了3个月，专家却一无所获。内心的侥幸终于变成深深的绝望和无奈，意识到这只熊猫是唯一的先行者，云南能成为野生熊猫栖息地的希望已然断送。因为这只大熊猫的一去不返，让四川老家的熊猫知道云南充满危险，从此再也没有踏上过这片土地。主要分布范围仍限定在四川、陕西、甘肃。只能说，如果人人皆知保护动物的重要性，或许云南也能拥有出门遇熊猫的幸运。墩墩奶爸区别对待其三妹和其他小熊，才明白什么叫谁家的孩子谁稀罕。最近可爱的三妹开始尝试爬树了，墩墩奶爸担心宝贝孙女攀爬时摔伤，又不舍得阻挠小家伙的天性，干脆守在一旁，用手托着三妹的屁股，满眼温柔地看着她慢慢征服大树。就是说，这跟亲爷孙有何区别？要是小五看到墩墩奶爸这副嘴脸，肯定得气得给他一套喵喵拳。毕竟当初墩墩奶爸教他爬树的时候，不停摇头叹气，最后毫不留情地转身就走，以至于小五交不上作业被妈妈胖揍。而墩墩奶爸的双标还不止于此，当他抱忙小五出门营业时，那动作就像战士上战场扛炮似的，就连好奇第一胎宝宝奇珍奇宝姐弟俩都是被墩墩奶爸夹在嘎吱窝抱出来，一整个潇洒不羁，手拿把掐。相较之下，墩墩奶爸抱其三妹时，直接让猫粉意识到熊猫是易碎品，白手套加公主抱，哪只小熊能不嫉妒？这才是真正的川渝加公主吧。其实也不怪墩墩奶爸偏心其三妹，实在是小家伙长得可爱，性格也粘人。为了感谢外公不辞辛苦抱自己回家，三妹昂起脑袋直接给了他一个亲亲，给墩墩奶爸哄得脸上都笑开了花。而小五这臭小子只会动手动脚，一巴掌下去差点让墩墩奶爸破相，气得奶爸当场对他口头警告，同为独苗，性格差异咋就那么大了？并且其三妹感受到外公偏爱后，也懂事的将所有温柔乖巧都给了他，自己玩累了会跟外公打声招呼后，直接去公主毯上哄自己睡觉，完全不需要墩墩奶爸多操一点心。这天墩墩奶爸像往常一样把其三妹和玩具放在公主毯上，谁料小家伙突然转身抱住外公撒娇，仿佛在说不要玩具，要和外公贴贴。别说是墩墩奶爸本人了，就算是屏幕前的姨也被萌化了。就是说这么软萌可爱的小熊，多偏心一点怎么了？不过当其他饲养员照顾三妹时，小家伙却不如这般乖巧了。大晨晨奶爸好心帮三妹摘粘上的树叶，结果他直接抱着对方的波棱盖啃。而当馆长帮忙照看其三妹的时候，小家伙更是一刻都闲不下来，直接跑到草丛中忙忙碌碌寻宝藏。馆长把他抱回去时还很不乐意，气得直接给了空气一套军体喵喵拳。等到馆长收小家伙回家时，其三妹更是气势汹汹地冲他大声狗叫，简直比小辣妹于爱的脾气还大。就是说其三妹和墩墩奶爸怎么能不算是一种双向奔赴呢？难怪都说于爱的爱是爱因斯坦的爱，小家伙的智商上限真的超乎想象。都知道熊猫界祖传躲雨方式都是固头不固定，而且会把毛毛弄湿，而我们爱姐才不会光顾着大脑袋，聪明的她直接躲在树洞里躲雨。后来发现躲在树洞下没有吃的，于是爱姐干脆直接不出门了，坐在门口边吃笋笋边看着游客仪。感觉如果爱姐会说人话，肯定得区区淋雨的都是大傻子。作为小年纪就当选二馆长的熊熊，爱姐的聪明镜向来让猫粉都自愧不如。李奶妈也说于爱是她带过最聪明的猫。当爱姐抱不上外公大腿的时候，本以为会像以往那样气得原地兔子跳，结果小熊精进直接原地倒下耍赖，那架势仿佛在说不给抱就不起来了，一套小连招给外公拿捏得死死的。这天于可玩耍时不小心卡住了腿，
艾姐看到后赶紧走过来尝试解救哥哥，并背对着他蹲下，想让于可踩着自己下来。无奈可可的脚被卡住，始终动弹不得。于是于爱身手敏捷地翻越木桩，来到木架另一边，使劲往外掰树干。于可才终于趁空隙便大把腿抽了出来。只能说就冲艾姐这仗义之举，可可多分给妹妹一根笋笋都是理所应当。都知道艾姐3下5除2就解开了院子里打结的吊篮，当时很多姨姨都觉得是误打误撞，但艾姐却用行动表示这简直 so easy。这天院子里的胎飞上下翻转，上面的铁链也扭到了一起。艾姐稍微观察就发现问题出在哪。好家伙，一只小熊都这么聪明，还让不让两脚受活了，感觉就算艾姐会说人话了也不奇怪。当外公出来收熊孩子们的玩具时，别的小熊都是下意识追着饲养员跑，而艾姐直接一个箭步跑到门口，把外公和玩具一起堵住。但艾姐被猫粉喜爱不只是因为聪明，还有像小太阳一样温暖的性格。当于爱看到哥哥后腿被卡住时，正在玩耍的他立马起身爬上木架，两个小手努力地推开哥哥的脚，最后成功解救了于可。这样一只暖心的小熊谁能不爱？还有次兄妹俩坐在宝座上吃笋笋，外公本想调整艾姐位置让她面对游客，于爱却以为外公也想吃美味笋笋，毫不犹豫地把手里刚包好的笋递给他。估计此刻外公的心都快被于爱暖化了吧？那屏幕前的你喜欢艾姐哪一点呢？到奶爸一路小跑给林妍、麦麦送雪，才明白栾洞有多宠大熊猫。最近栾洞下了入冬后的第一场雪，奶爸为了让林妍、麦麦早点玩上雪，拎着小桶用铲子一点点的收集，费了9牛2虎之力才好不容易装满。然而奶爸却顾不得停下来休息，担心雪花掉，一溜小跑给熊孩子送去。林妍高兴的直接把雪全都倒在身上，跟个宝宝似的撩起来搓搓耳朵搓搓脸。麦麦更是顾不得炫一旁的美味笋笋，一屁股坐在粉盆里给自己做冰敷，最后更是整个身体都蜷缩成了熊猫蛋。能看出他们真的很喜欢这份特别的礼物。不得不说，虽然栾洞位置比较偏远，但园方和饲养员真的有在用心照顾两熊。当初大家都调侃林妍是园长摸黑挑的，发现是车座子后还想跟中心退货。其实两熊来到栾洞时受到了热烈欢迎，电视台记者也全程报道了欢迎仪式。尽管林妍、麦麦来到栾洞时正处疫情，没游客没收入的园方也没有苛待他们，而是直接贷款把两熊照顾得白白胖胖。这场人跟熊熊的相遇简直就是最好的安排。果然每一次相遇都可能是一次奇遇的开始。如果你也想拥有这种高光瞬间，现在就上搜 APP 打开奇遇铃吧，铃铛一响，奇遇登场，有趣的灵魂就会找到你。和自己三观和兴趣一致的人聊天才会更合拍，更懂彼此的有趣。在搜上奇遇铃的每一次响起，都可能会带来意想不到的奇遇和惊喜。因为发现林妍特别喜欢猛男粉，栾洞不仅贴心的给他安排粉色系玩具，就连介绍牌也都做成了粉色，就是说简直不要太宠。不仅如此，奶爸奶妈也都好爱他们。据说乔奶爸随身带着砍竹子的工具，但凡发现又肥又嫩的竹叶，必定摘下来拿给俩好蛋儿尝尝鲜。当麦公子第一次尝试吃甘蔗时，经纪人和奶爸奶妈全跑出来观察好蛋儿，看着他吃的香甜，耳朵都飞成了小靴子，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他们的宠溺。真可爱呀，抱着一根这个。麦麦爱心，今天这竹子味儿不一样，更甜。当初林妍吃完驱虫药身体不舒服，一向上蹿下跳爱好整活的她无精打采，蜷缩着肚子趴在地上一动不动。奶爸担心熊孩子竟直接冒险走进内场，要知道成年大熊猫攻击性极强，更何况是这么大体格的林妍。奶爸是真的把她当成了自家孩子，而妍麦饲养天团中唯一的奶妈，同样将熊孩子们视如己出。传闻林妍之所以喜欢粉红色，就是因为宠爱她的奶妈穿粉色为斗。或许在林妍眼里，粉色就是爱的象征吧。当奶爸奶妈打扫林妍的房间时，麦麦趴在玻璃墙上跟饲养员贴贴撒娇。奶爸看到后立刻过来摸摸她的鼻子，眼底的宠爱简直都要溢出来了。生活在这样一个有爱的环境里，难怪林妍麦麦能养成阳光活泼的性格。也希望所有小熊都能拥有幸福熊生。以前这只徒手爬墙越狱的大熊猫，就是从马来西亚回国的生意。小家伙完全不像娇生惯养长大的公主，倒像是山中无老虎猴子称大王的皮猴。都知道马来西亚是出了名的宠熊猫，生意的两个姐姐暖暖和意意，从小到大都是被饲养员抱着上下班，以至于回国了4条腿都还是9成新的。然而却很少能看到生意有这种待遇。这并非饲养员区别对待，而是这丫头根本不给奶爸抱她回家的机会。每天不是翻墙越狱，就是在去翻墙越狱的路上，还因此被网友们称为海外版崩烂。只见上班上烦了的生意来到门口，直接使出修炼已久的缩骨神功，从比拳头大点的门缝里悄悄回了家，给了屋里的奶爸一点小小的震撼。而为了弄清这丫头究竟怎么进来，奶爸蹲在角落耐心的守株待兔。看到生意成功从门缝里挤进去的那刻，奶爸叹为观止，无奈的摇了摇头。到后来生意已经不再满足于门缝越狱，他穿过铁丝网爬上了造景的假山，凭借强劲的手臂力量轻松爬上了围栏。虽然被奶爸发现后原路遣返，但不得不承认生意的胆量真的是无敌。
因此当生意和姐姐意一同回国时，亲手把两熊养大的奶爸抹着泪恳求中国饲养员耐心对待意。至于生意则是叮嘱他要听话别挖美。从这便不难看出两熊的性格差异有多大，事实也果真与奶爸担心相差无几。意适应了1年多都还没展出，生意没几天就和国内饲养员打成一片，并且火速展出跟姨姨们见面了。彻底放开自我的生意也忘了奶爸的话，每天一睁眼除了吃饭就是玩，原本就不算白净的皮毛直接变成焦糖色，就连院里的小树也在他一番操作下被薅秃。难怪奶爸给他做的生日蛋糕是恐龙造型，这嚣张的小模样真的超级适合生意，而且就算换场地，生意也没有适应期，该吃吃该喝喝该玩玩，啥事不往心里搁。毫不夸张的说，就算生意天天换场地，他也只会觉得两脚兽的心实在太好了，变着花样的给自己做大型丰容。就是说照顾这样一只活泼性格好、适应力还极强的熊孩子，真的是让奶爸奶妈又欣慰又头疼。